年初五准备开工了，不过可能有不少人因为天气变化大的关系，所以都是感冒中来过年。而现在呢，医疗诊所陆续开工，也因此您看到现场的人多到爆。不是在抢过年福袋，所有人口罩戴紧紧，等待叫号。新北细致诊所忙个没完，门口排满满，诊所内也都是人，因为实在有太多人在过年期间发烧、咳嗽、感冒。8点以前就来这边排，估计到刚刚结束，应该最少都有60-70。8点看诊，有提早一点点过来。对，你来的时候就很多人嘛，应该是排到1、2、3第3家店那边的门口而已。看诊的人太多，让整间诊所早上整9点多就挂满，现在只能排下午。民众等了1-2个小时，但还是得看。同样在汐止，另一间诊所人也超多，大小朋友一早就来卡位看诊。毕竟过年返乡等活动多，也让就医拖了好多天。等了好几天，今天一开就赶快过来排队，8点多就过来取号排队了，已经等了2个小时对。还有在高雄大年初4，好不容易等到诊所开业，铁门还没拉开，现场就一堆人。胸腔科医师李佳颖也在脸书分享，重感冒的医师看一堆重感冒的病人，病人烧，医师比你更烧。怕病人太多，年初4是有看诊，那年初4的病人是非常非常的多，我们的人手是不太够，那我们也不太敢大力宣传了哈。那我们也是看到将近12点半左右。近年类流感急诊就诊人次，除夕到初五最高涌入3.9万人，其中初2就诊人次最多。而今年1月全国流感并发重症，本土和境外病例就诊数为232人，民众要做好防护，以免感冒陪你开工。TVBS 新闻张慧仙台报道。